天是第3天，那我们要去哪里？今天第3天要去北壁的动物园，跟北壁湖动物园。对，跟长颈拍照。长颈鹿拍照，那我们就走吧。拍照together。坐这个车。哎，my phone，你们2个说嗨一下。my phone where？ 还没洗。我们现在坐了快2个小时的车到这个动物园，要跟长颈鹿拍照。北壁湖 Safari 野生动物园。野生动物园，来进去看看吧。现在坐到它这个游园车上面，然后等一下要开始喂长颈鹿。对。你手上，你不是有那个红萝卜，拿来看一下。这个等一下要喂的。等下那个长颈鹿都从这边跑进来，然后抢红萝卜。等一下再看看。要不要吃啊？怎么没有脚？要不要吃？它吃了，我摸到它。真的、哦，你摸到它了，摸起来感觉怎样？哇，然后我就大家躺在旁边看，很悠闲。它是顾门的啦。这个比较凶。叫它过来啊！哦，它吃了。狮王在那边。好大哦！哇，好多狮子！你才是长颈鹿。来了，好多！爸妈，爷爷快来，你很好嘞，快了！哇，这长颈鹿哇！我也不知道。哇塞！太好笑了！我在录影，没关系，你们喂。啊，对。哇，好近哦！我帮你拍一个。快点！可以这样。来，剩下你有而已。你放开！你放开，你放掉。对，放掉，放到。给他。因为只剩下你有而已，大家都没了。对，就是你。我们现在要出发了，现在去哪？跟长颈鹿合照。哦，长颈鹿合照，就是爱心的。刚才这样子，你们不会怕的吗？然后他们应该会比较激动。你呢？没有，他们。他其实蛮温和的，但他直接冲上去。你呢？等一下，你会不会怕？知道。不会咬人啊！你赶快，你可以摸它啊！我们身后全部都是长颈鹿。慢慢来吧，慢慢来。别紧张，别紧张，别紧张，一样。他们这个也可以自己开车进来，然后喂食，然后他就会跟在你车旁边。哦，那个蛮好玩的。如果有车的话，自己开应该蛮好玩。那咖啡是哦，这件很厉害吗？厉害的。先去看看。哇，他进来就那个庙好漂亮。
그 말 느끼고 있을게 지금 내 마음 영원한 sunshine Feel it deep in my 炒河粉，炒河然粉，后虾仁口味的，这个是猪肉的炒河粉，那这个是打汤虾饭，看起来呀，好厉害！开动开动。 Never, yeah. You and me forever, never, yeah. 시간이 멈췄으면 看着放自然，然后看旁边，假装在看旁边。酷酷，酷酷的，可以酷酷的。哎，插口袋没关系。 OK，老板。 现在时间5点29分，我们现在在哪里呀、这个地方叫什么？你也不知道？完美咖啡厅，王美咖啡厅，它的名称叫王美咖啡厅。缅泰，缅泰，缅泰咖啡厅。泰塞内。缅，哎，你看我有泰国腔吗？不行呢，他说那那不看，那不看，不看。嗨。 这也可以喂鱼哦。哦。帮我开门一下。薯条，还有鸡翅。对啊，饮料来了，这什么？芒果冰沙。这是 honey lemon， 然后这个是芒果冰沙，我这个是来泰国一定要喝的椰子冰沙。哦。来，都跟我抢，我的。东武里海鲜市场，啊，它最主要是卖海鲜的它里。面就是一个很大型的，像黄昏市场一样，哦然后里面就是卖了很多的海鲜，各式各样的海鲜，好吃的吗？好吃的。好，那我们进去看。160，160，180。哦，160，180。它应该是已经快要那个结束。哎，你看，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海鲜大餐。这个是什么虾啊？有点河虾、河虾，然后泰国虾、螃奶蟹，油扇贝，那东西都非常便宜。那重点是它如果带煮的话，它也不需要收任何费用，就是它标的价钱，然后你要煮什么都可以，对，超赞的。那我们开动，最终已经开动了。帮你录。今天第4天早上，现在这里是哪里啊？猫咪记咖啡厅，这里的特色就是它做的很像日本街头，真的很像哎、日本我们是在泰国，结果像日本街头哎、这很像日本哎、对。你看， Eyes are showing me what they can do. It broke me into two. Should've never believed you when you saw your love like it's your truth. But left out of the blue, now I got nothing to lose. I hate that I still
甜的。哦，喝喝看。有点像西西里咖啡，这个是什么？这是什么冰？雪花冰，超可爱的。哇，这个熊超可爱。好，今天的第2站，这是哪里？冰淇淋城堡。冰淇淋城堡有名的吗？冰淇淋城堡，哇，它的外观看起来好厉害哦。 오늘도 지겨운 일과 일도 재미없어 난 벗어나고 싶어 정말 바쁘게만 살아봤자 알아주는 사람 없잖아 나 휴식이 필요한 것 같아 지쳐버린 뭔가 마음을 잠시 달래볼게 See some moment fully live my life 现在是中午12点，泰国时间。现在是哪一间？什么？哦 ，Moon Ara。这个是海边吗？哇！我们就坐在海边吃饭哦。所以说它的海水有点浑浊。不过，那里是海滩。它这个海风吹过来很凉哎。你看那边是。我们现在坐的位置这边呢，它直接就是从这边出去，然后没有围栏，所以我现在很好奇，说我们如果吃到一半，我们人会不会掉下去？它好像就是你要下去游泳也可以，所以它没有设围栏。你看它就这样子。如果讲话啦。你看，没有啊，通常像这种地方，台湾理论上都会架设一个围栏，让你防止掉下去，然后这边就没有，就是让你处在真的在海边吃饭的感觉。如果你吃到一半太热的话，你可以把它跳下去，有没有？别乱讲。对他们泰国的口味都比较重一点。如果喜欢重口味来这边吃饭就对了。咖喱螃蟹这道，然后又来这道是什么？这是螃蟹粉丝煲，这个是螃蟹炒饭。因为它有分小份跟大份，我刚刚问他说我们4个人要吃哪一种，他说大份的，就来吃大份。我特写一下。应该是哦，它上面其实都有一些螃蟹肉。再来。然后它还有附一些葱啊，跟小黄瓜，还有柠檬。没有，他这个来泰国都一定会附这种东西。然后这个是，这个是鹅啊跟螃蟹蟹脚肉的铁板蛋吗？这个嘞？那个是东阳贡，就是东阳的那个虾，酸辣虾海鲜汤，它里面有虾子，还有皮皮虾，皮虾。你夹一块看看，儿女，你夹一块来给我看。哦，看起来好棒。那就开始喽。我们现在来到这边叫好欧福沙尾。拍照，帮你拍照。不用啊，这里是哪里？哇，这好凉哦。나는 13가의 코리안 맨인 뉴욕 떠나가는 사람을 잡지 마라 alright 이 노래의 주인공은 bye bye 이제 내가 가사 쓰지 알을 마시며 일기장에 쓴 노래만 노래방에서 나지 거짓말 거지같이 살아 요즘 난 누가 예술을 배우나 내 글씨 난 빠져놓은 척봐 에네르기 파 그녀는 가끔 채식주의자 냄새와 这一件是什么 C 还有买什么？这个是卖什么？大概就像台湾家乐福感。家乐福，所以东西很便宜吗？哇，那衣服都很便宜耶，299而已。哇，好大。
这个是什么？买5送1的，这是芒果干，嗯，然后它外面有沾椰奶。这个看起来很特别。对啊，今日的战利品总共买了3000多块零食，整车的，要回去当伴手礼送给朋友。这间饭店叫什么 ？Space。游泳池在31楼。那我们住几楼？你看它那个还有像外太空一样，像太空船一样。这个门都设计像太空梭的舱门。这个进来这边就是一个，这边有保险箱，然后有个置物柜，置物柜，然后这边是一个衣橱，然后它的那个浴袍还有小孩子 size 的，哦，很可爱。对，然后还有一个冰箱，冰箱还算蛮大的诶，冰箱蛮大的，然后它里面有一些饮料跟水，哦，我要喝。都是可以免费喝的。然后这边有水跟冰块，然后再来就是左边就是厕所啦，没有免治马桶，它是有一个淋浴间，然后一个脸盆，然后它的一个浴缸旁边的窗户，它的帘子是可以电动的，电动的。我们这间是连通房，他是给我们连通房。我本来是要订2房1厅，可是他给我连通房。对啊，很好看。然后这间房间是一张大的双人床，还有一个沙发，然后外面有阳台。你把帘子拉开看看，就很好欸。现在我们在20楼，所以 view 超好的，可以看到远方的大海。你看那边大海。然后那边是 Terminal 21，百货公司就在旁边，用走的就会到了。这在很市中心，所以非常的方便。因为我们要逛街什么，其实也很快就到了。然后另外一间基本上东西大同小异，但是这一间是2张的单人床，这样子，然后一样有一个阳台。这个游泳池在31楼，然后我们下午5点半的时间来，刚好可以看夕阳，夕阳就在旁边，无边际泳池，哇，超美！这边还有一艘海盗船跟人造浪，真的很不可思议耶！这样的游乐设施竟然是在一家饭店里面有的。现在这个地方呢是哪里？那个帕达亚的飞机夜市，看起来很干净耶，他们夜市。对，因为它其实还是主要给观光客的。它这个芒果冰沙1杯才40块，然后是整个满出来的。晚餐帕泰河粉加空心菜，妈妈面，那1份80，算还可以啊。开动！ Yeah, I